涂甲福音第10章25到37节，有一个教律法先生起来试伊，讲先生啊，我着怎样做才会得到永活？耶稣对伊讲，伫律法有记什么？你读了怎样？伊应讲，你着尽心、尽性、尽力、尽意听主你的上帝，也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耶稣甲伊讲，你所应的是对，行即个就袂枉。若是伊爱显明家己做着，就对耶稣讲，之水是我的厝边。耶稣因伊讲，一人对耶路撒冷落去阿里哥，拄着菜绑伊的衣裳，拍伊到半死，放下地做离去。草坎有一个祭司对迄条路落去，看见伊就闪对迄边去。阁有一个利未人到迄所在，看了游园对迄边过去。独独有一个撒玛利亚人行路对遐过，看见就怜悯伊，盆碗用酒听伊伫受伤的所在，甲伊保地，将家己的精神予伊听，带伊到客店来照顾伊。隔日下有那两个，互店主讲，着照顾一人，所以若较加，我倒转来行李。这3人中，你拍算打落一个，最拄着插迄人的厝边。伊讲怜悯伊的就是，耶稣甲伊讲，你去照安尼来行。咱今仔日真欢喜福牧师为着玉山圣行院既然主日到王岗台到伫咱的中间为家来正道。所讲的题目是：之水是我的厝边，什么人是我的厝边？两兄弟平安，咱个一个早早打来记得。天父上帝，我感谢你，我有一摆机会会通正兄弟姊妹三个组织一个所在，搁一个阐述你家己的话语，主帮助阮对伫这个故事内面，主我通检采已经真实，已经了解甲真透，总是帮助阮将阮的思想意念暂时放伫边仔，会通重新搁伫这个故事的过程中间来挑找。主你爱阮行的道路到底是甚么款？因为伊关系到永生活命的道理。主啊，恳求你的圣心帮助阮开拓阮少年目睭，让对伫内面看出你家己话的奥妙。愿伫你前安献上阮的感谢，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来，这段圣经章，先起头咧讲起。关系到永生的代志，关系到永生的代志吼。那呢，这段圣经章就表示真要紧，真要紧。过去咱对这段圣经章，我相信，逐年拢听到这篇道理。这篇道理到底在甲你讲啥？这篇道理定定在甲你讲，咱在学亲像迄个撒玛利亚人，行好，行好，爱拄起家己的偏见，爱尽家己的本分。因为家己也是基督徒的一端，来认真打拼，做好做见证，对无？对。这段圣经呢，先起头是讲，我着怎样行，才会通得到永活？我着怎样做，才会通得到永活？但这个教律法的先生，伊讲。就真心、真性、真力、真意，听主你的上帝，也就听厝边亲像家己。这教律法的先生讲了足对的。哦，伊了解到律法顶面，伊嘛知伊坚守，为着要显明家己真有理，伊就甲耶稣讲：，那呢，像是我的厝边，像是我的厝边。然后就是咱常常所了解耶稣所讲。迄个故事，有一个人对耶路撒冷落耶利哥，伫半路所在拄着贼，捡贼拍到半惨死，然后有3个人，一个祭司、利未人，拢对边仔所在行过、闪过，无因的地带就走去。后来有一个撒玛利亚来的人，
看见就天卡，用手抹伊的膝孔嘴，然后俯上家己的清身，甲伊送到客店的所在来看顾伊。在家己等你离开的时，佮交代店头家甲伊讲，若所开有较侪，我要佮倒来，我要佮倒来。父亲所有一切的付出吼，请你拜托，甲我斗看一下。最后耶稣甲伊问讲，倒了一个是迄个叫拍到半惨死的厝边。来，像是我的厝边，像是我的厝边。耶稣最后嘛甲伊讲，像是迄个互拍到半惨死的厝边。亲爱的弟兄们，我问你，像是我的厝边？这个我，这句话内面迄个我，是咧指啥？咧指教我的神仙，教耶稣，还是祭司，还是利未人，还是迄个撒玛利亚人？迄个我是咧指啥？我想，这个我，咱若无去甲搞清楚吼，用好明白，那呢我到底是啥啊？咱过去有真大的问题哦。真侪人拢讲，我就爱亲像迄个撒玛利亚人，我是咧讲，我爱亲像迄个撒玛利亚人，爱尽我所有的来甲斗相共，对吧？如果你若唔知影这句话内面，我是送，送是我，那呢，亲爱的弟兄们，要叫你做到亲像撒玛利亚人，真难，真难。你敢若知影讲，你要爱亲像撒玛利亚人，总是你根本就唔知影你是啥，安尼有可能。这是这段圣经中上大的悲哀。大家人拢总知影讲要亲像撒玛利亚人，总是大家人唔知伊家己是啥。刚才你讲，我说你想下嘛吧，这段圣经真简单啊，就我就是我啊，我就是去学迄个撒玛利亚人，安尼尔，就是这么简单。亲爱的弟兄们，如果你若真正无了解到这段圣经中所咧讲这个我，那呢，我甲你讲。永远做袂出亲像撒玛利亚人的行道。用上简单的一句话来讲，这个法教徒的先生来到耶稣面前，甲伊讲：我着这样行会得到永远无？然后耶稣伊就讲到迄个律法，伊甲耶稣指一句话：像是我的厝边，像是我的厝边。后壁刷落来，就是咱真实迄个故事。故事的煞尾，耶稣颠倒头问迄个像是我的厝边吼，耶稣颠倒头问迄个教我的神仙讲，像是迄个含道的中道。土位手中迄个人的厝边吼，来，像是我的厝边，像是我的厝边，像是含道的中道土位手中的厝边，还是所以无习惯食简单。来，咱注意来看，我讲两句话，像我问你讲，像是我的厝边，然后你问我。像是迄个含道的中道土位手中的厝边，两句话来，我从共款的字甲提掉，像我甲提掉，是我甲提掉，的厝边我甲提掉。现在弟兄们，请你甲我讲，那你遮咧讲起的，迄个我是啥？我存啥？我是谁？请你大声甲我讲，我是啥？
你敢还阁敢讲你是迄个撒玛利亚人？你即句话内面的中间所要死的，迄个我，弟兄们，我无遐伟大，我无遐伟大，会通真做一个撒玛利亚人，行迄个好的所行。即句话，你若无体验到，亲爱的弟兄们，你是迄个人，你是迄个含落伫强盗土匪手中，叫人拍到半山死迄个人，那呢，即个道理你永远听袂到。你永远无法度行出这个道理应该有的反省。亲爱的弟兄们，你有法度接受你家己是这个物件？你是含落在强盗土匪手中，叫人拍到半山死的。亲爱的弟兄们，什么意思？就是讲，这篇道理的内面，这段圣经在要紧的中间，爱要就互你了解到第一项代志。你有同理心啊无啦？你有同理心啊无？你若无迄个同理心，去互人拍到半山死迄款的经验，你要安怎人民帮咱迄个艰苦中的人？亲爱的弟兄们，当你我都接受到你家己是迄个叫拍到半山死的迄个人的时阵，嘛咧牧师才继续讲。过去咱了解是。我去共帮咱，我去共帮咱，我是好人的迄个，我是付出者，我是关怀者。亲爱的弟兄们，咱过去拢了解这啦。我是迄个帮助人，我是好人，我是付出的，我是关怀。你甲我都领受你家己是。人互我，人甲我帮衬，人对我付出，人来甲我关怀。无，基督徒永远袂相信这个物件。咱过去的教导，咱爱去甲报答啊，咱爱去付出，咱爱关怀，咱爱打出去。亲爱的弟兄们，总是这段圣经章，爱要互你了解。你若大声。了解到你家己本身是迄个含落在强盗土匪手中迄个人，安尼款式的是，你才会知影讲，在苦难中间的人欠过啥，迫切需要啥，伊确实在所爱要得到的是啥物？当你有诚侪迄个有需要的人，你才有法体会到苦难中迄个人的需要，你才有法真心来付出啦。啊若无，亲爱的弟兄们。这诗敢无听心？这诗有听心吗？利未人敢无听心？这诗利未人拢有听心，因是宗教家，因的知识、因的经验、因所读的律法界面，因拢知爱听。每一个基督徒拢知爱听。亲爱的弟兄妹。伫这段圣经章第25节到37节的内面，你找无一个听字，足奇怪。基督徒拢知影讲要安怎听，偏偏伫这段圣经章遮尔要紧，关系到永生活命的道理的中间，伊无讲起着听是啥，伊讲一个物件，自信，自信。自信是一切行好的原动力啦。亲爱的弟兄们，我有钱，我会使付出；我做董事长，我会使共帮衬；我做中职，我会使开会。5万救济，钱能救助10万，有钱有权，会使做啊，迄叫做听心吗？总是你无做中职，你无钱的时阵，请问你还有法度完全救济无？点知你就开始啊，歹势啦，你无我的代志，中职的代志，歹势啦，我无钱，要有钱去找迄
开公司的因靠钱。后呢，请问你，亲爱的弟兄妹，在无钱无权的时阵，拼来打出帮助你的苦难需要的人。这种圣经节无咧讲疼，这种圣经节在讲起着自心、慈悲怜悯的心。我相信大家人拢有，只是大家人做袂出来，做袂出来，爱考虑足济，嘛爱考虑足济迄个物件。我甲你讲，迄毋是自心，迄叫做疼心。这款的疼叫做有钱才来疼，有权才来疼。台东花莲迄个陈树菊，咱知影，伊敢有足大足好嘢，伊无，伊伫菜店卖菜，伊将伊所挣的5角1箍10箍，捐献出来。老实讲，伊资心真低。伊毋是基督徒呢，你毋免甲伊讲长篇大道理，伊足简单的，就是慈悲心尔。你借着伊家己的慈悲，爱要打出去，爱要帮助人，爱要帮助遐丧勇艰苦的。现在弟兄妹，你有疼心我是不是？因为大家拢基督徒。拢是你有自信无？自信是啥物？自信是啥物？自信甲疼心有共款无？自信毋是疼心。有钱、有地位、有名声、有权势，我甲你讲，安尼都有疼。因为你会使哇，迄个村呢？去甲斗相共，有时间的时阵，有困难的时阵，去甲斗相共。总是当你无钱、无权、无地位、无名声，在你还阁愿意去甲斗相共无？这个题内面自信是啥？自信是特危险的道路，迄条对。耶路撒冷落耶利哥迄条路有名叫做迄路啦，血路，就是讲是刀光剑影、刀光线啊，迄款的路，就是讲不三时的中间有强盗土匪跳出来，打从此路过，留下买路财，是真危险的路条。所以这些里人足清楚的，考虑一项的金川，总是迄个撒玛利亚，确着危险的道路内面，天卡落来，伊唔惊等下有人跳出来，伊敢天卡落来，将病人扶上家己的精神。亲爱的弟兄妹，这真危险，你知无？伊精神走落去。了这只精神上是走了好紧，家己也搁在后壁，插土匪拢掠上尾迄个，所以有真大性命的危险。从你生活客店的所在来了解，甲照顾，佮照顾伊，甲特别离开的时阵，佮摕钱，甲店头家讲，疏开若较济，我要搁转来。你听有清楚无？疏开若较济，懂嘛？要搁转来呢？要搁转来呢？要搁转来，这表示啥？亲爱的弟兄妹，圣经的中间讲这个例，这个人叫人拍到半惨死的，你若在路边拄着车祸，你来共斗相共，你安那？伊就教教的，恁处理恁去，我怀疑对无？
为啥？为啥你怀疑？因为人会反咬一口，你给我撞的，你给我弄掉，你给我害，你给我，对吧？所以咱唔敢，总是这个例内面，这个撒玛利亚人敢，就送个客店，送个客店一个半惨死的人，都天加落来甲赌，甲讲，我做人有代志爱先走。提钱和点头家，甲讲，真两可以，先互你。我要搁倒来，我要搁倒来，所开人较济，我搁互你。真系弟兄妹，一个拍到半惨死的人，咱甲处理到病院就医送好啊。这个唔知死活的撒玛利亚人竟然讲，我要搁倒来，你著走就走啊吼！竟然讲我要搁倒来，什么意思？伊竟然对这个互人拍到半惨死的人啊，我对他的明天有盼望。我知影伊一定会活起来，我知影伊会勇起来，我对伊的将来有盼望、有信心，会较好，袂较歹。亲爱的弟兄们，你我都对一个艰苦病痛人有安尼这么大的信心无？讲到这么济，亲爱的弟兄们，你敢有听到牧师讲，要搁倒来，甲这个艰苦病痛活起来人算啥？完全无。这个撒玛利亚人的付出，完全不求回报了，也无讲倒来要甲你算啥，也无甲你讲救偌济，你爱欠我偌济，伊的付出完全无想到家己了偌济，嘛无伊想到讲对这摊内面会通得偌济，回收偌济，佮重新趁偌济。亲爱的弟兄妹，这叫做自信啦。对你家己的付出，唔知家己的艰难，会含风含歹也袂，会含落伫陷阱中间，来条条的也袂，完全唔知讲我付出，毋通讲我付出，像是对这个艰苦病痛的人，伊的未来，佮抱着满腹的信心甲盼望，伊要搁倒来，所开了较济。我要你过来，甲签好上。亲爱的弟兄妹，伫教会内面，咱逐个人斗相共，斗相共了你安那？你期待安那？你的心肝底敢无期待？你要记住我，下次选长职的时候，那你要知道哦，对不？我甲你机会，甲你帮赞了，你要投我一票哦，对不？甚至咱去用团录音，洗礼啊，入教会啊，你是我去做的哦，你我去做啊，你不可以跑票哦。去做甲咱无共做，毋是咱一个的哦。划清界限，你知无？现在啊，弟兄妹，伫教会内面，咱常常是做代志有目的啦。我付出，真期待我即个甲你斗相共哦，我借你1万哦，后回我欠的时阵，你爱借我2万哦。亲爱的弟兄妹，你的付出，你的帮赞，咱有时阵带着一个有目的，想要爱对一对方的中间，爱要过来着啥？就准算讲这摊趁袂着，我望后摊，今年无，我望后年，总是想要对对方的优点，甲回报啥？亲爱的弟兄妹，当你对一个人有存目的，
啊，要对伊的中间来得到声的时阵，亲爱的弟兄们，这毋是自心啊啦，这毋是自心，迄就是已经变做是有钱我才去帮助人，我有权我才去出面的，我有教育啊，你食村呢？迄叫做疼心，啊，搁伊讲疼，出的有目的。自心无要求真无回报，公开付出，尚是对着伊的将来甲未来，我要抱着真大的信心，望爱了伊比我更好啦。现在弟兄妹，你去甲人斗相共，付出，安尼来做的时，我毋知你是毋是有亲像这个撒玛利亚人同款。不求任何回报，甚至佮要求伊将来的发展，伊将来的成就，赢过我几啊回。安尼，亲爱的弟兄妹，咱扪心自问，你有自信无？最后。耶稣来讲，你去照安尼行，你去照安尼行。你个想看卖啊？耶稣甲一个教律法的先生甲伊讲，你去照安尼行。这个教律法的经老师先生会去行无？咱来做一个民意调查，猜猜看啦吼，会去行请举手。有人讲，莫客气哦，会去行举手。好 ，OK， 谢谢。袂去行举手，啊无举手是啥？会去行袂去行，加起来佫无举手济。安尼是啥？听真多，学真多，总是做偌济。听到是为着行道，有信心，若无行为是啥？死的。有信心，无行为，死的哦，恁讲的哦。伊都大方面，听的真济，讲的真济，做偌济啦。有一个故事安尼讲。讲撒旦来到上帝面前，上帝你看地面上遐尼侪歹人哦，啊，拜托诶，你好变做一只狮，去个地面上遐歹人哦，拢啊食，上帝讲，会使，咱搁一个条件，既然基督徒，你拢袂使甲我吸一咯。这撒旦就讲好，无问题。撒旦就变做一个后狮来到地面上，死去开始食遐歹人，食，伊就想讲，迄基督徒哦，足好讲，足好做诶，伊骹食起无毋对，啊就食，哦竟然偏迄骹无基督徒方面，就食，啊一身人食到剩一支嘴诶时阵哦。安尼闻着香味啦，啊，从来无食，啊，就几大堆啊，食了，撒旦就倒来甲上帝报备啊，我食了啊，请看，上帝就去天顶的所在看落啊，哎，安那一堆，迄是啥物物件啊？撒旦就讲，哎，就拢专喙啊，啊那安尼，撒旦讲，啊，我就去地面上。像讲基督徒拢足好讲、足好做的啊！啊，我若闻着迄骹无基督徒旁边哦，我就开始去食。啊，我哪会知？大概食到剩一支嘴的时阵哦，啊，才闻着香味啦，啊，就莫食。啊，所以地面上遐拢足济，喙唇、喙齿的山啊。即个弟兄妹，我毋知哦。然后咱基督徒烦恼。敢若会晓剩一支喙唇，一支
喙舌会晓讲起来。你去照安尼来行，到底这个如法真仙会去做袂？耶稣来讲，这三个人的中间，打落一个，是迄个王八去看战士的厝边哦。这三个，请你甲我讲，倒三个？这三个人是倒三个？啊，倒三个？利未人这是怎么样？这是利未人，利未撒玛利亚。撒玛利亚。啊，毋过，这个教律法的先生竟然讲，连民里的第四个人，听我意思无？伊毋是讲祭司，伊毋是讲利未，伊毋是讲撒玛利亚，伊讲第四个人，连民里的。什么意思？就是讲，这个人我不血出口啦，原来什么问题？撒玛利亚人甲犹太人无往来啊！犹太人看撒玛利亚人做杂种啊，细叶所生的杂种啊，袂见讲伊啊，所以这个教律法的先生。连撒玛利亚人语讲袂出嘴，一个讲袂出嘴的人，你想伊会去对伊的囝仔来做袂出来。我若祝阮阮家这顶少年，我祝倒大只的吼，你想我会去学这人做代志袂？袂啦。即个弟兄诶，这律法的先生。教律法的先生，耶稣明明甲讲，这三个人的中间，打落一个，是迄个拍到半山死的厝边。伊竟然唔讲撒玛利亚人，伊讲一个代名词，连民的。对于这个撒玛利亚人惊大不屑啊，连撒玛利亚人语讲袂出嘴，我说100%甲你保证，这个人教法的成绩做袂出来啊，免教。共款，亲爱的弟兄们，在教会中间有一个分别我讨厌的人，伊做足水的代志，做足水的先工，牧师叫我去甲学，去甲做，你想我会去做袂？对袂出来。教会人为了倒一个张了，我足讨厌的，对习惯咧，硬气甲要死个。牧师讲叫我去学伊啦，叫我去做对伊啦，做袂出来袂？做袂出来啦。你若无修改你家己的偏见，共款，亲爱的弟兄们，这段圣经节关系着永生活命的道理。你若敲找着这段中间，你唔知影你是倒一个，那安尼你永远做袂出来吼。同款，你若无除去你家己的偏见，将你遐无好的摕掉，那安尼你永远做袂出来，真做袂出来。一个人心中有偏见，对某人有一个见解，一个挂碍的迄个写字，老实讲，你就爱将伊全部拆消掉，下掉，你才有都完全来看来到教会，即个弟兄们，咱定来拢咧讲，咱是注心看上帝，毋是要来看人诶，看人遮拢罪人啦。看会到这个人拢罪人，罪人无啥好学的。咱来看上帝，咱将这个挂碍偏见摕掉。民国92年，我去阿里山哦，拄到阿里山的小火车事件，弄山啊，
4节车厢中国倒落溪底吼，温泉场就知啦。你敢知影？博士拄拄伫现场，阮的兄弟姊妹带博士去阿里山赏樱花吼，拄拄是2月底3月初迄阵啊，去看樱花，结果去拄着阿里山小火车弄山4节车厢撞落去，砰一声的时阵，我甲阮的兄弟讲，行啦，救人啦，阮就去啊。我去溪底摸起来的人。全部拢过身的啦，总是着阮为溪底摸人起来，着火车路两边，火车路两边客满人，你知无？全一寡足大阵的，伫遐咧看阮做代志的人，我足怀疑吼，遮尔济人，照你讲，迄救人的速度应该足紧的。安都无法度，因为看伊会比做伊会较济。迄边仔徛人，甲我问讲，恁太敢救？恁太敢救？咱太敢。人受伤艰苦，爱紧救紧做啊！即个换我问伊，恁太无爱救？恁平常敢是讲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会使做偌济功德，恁太有爱救。伊甲我讲的一句话，互我一世人拢无袂记。因讲，阮总结迄个物件对着你后壁，恁毋知今日看到图书后壁出济无？真系弟兄妹。原来因的宗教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骗人的啦！总是伫我带去中级兄弟中间，有一个，阮伫救人的中间，有一个人甲我讲哦，老师，阮某咧甲我哭啊吼，我。爱紧转来，爱紧转来。我就讲，你爱转去转去，所以嘛甲牧师说拜拜，你知无？牧师是救人救甲，阮手是骹是规拢在抽筋啊救甲咧，当然恁无可能看到主人，因为阮拢伫溪底，人救出去拢伫外口，外口才有实际的，电视拢伫遐咧。阮第一线就溪底遐咧摸起来哦，大人囡仔咧摸。真诶，姊妹，我毋知如果你若是伫现场，你敢救？你去才安尼做，你去才安尼做。这是宗教顶面无共款的所在。边仔火车路两边。100几个、几百个啦，都看阮伫迄个所在的表演。大概只有阮教会内面兄弟搁山难救难小组遐人得救尔吼，其他无数是4节车厢全部扔入去内面，将所有皮包啊、鞋啊、啥物物件拢清出去，甚至人死去。伫溪底，查某囡仔我也食吼，开去，棍掀起来，要安怎？怎么办？老师了，替伊去整理吼，叫伊整理，应该砍的砍，应该处理的处理。如果若是你伫现场，你敢？你去？才安尼做，才是你的处理。毋通认为讲你是迄个会通付出，你若无含落伫
强盗头的手中，阮迫切需要艰难困苦。你隐隐我都体会到，人需要帮衬是相款的经历。有可能人在艰苦病了需要帮衬的时，你是徛在铁路边啊在看迄个观众，你在个话加油加油，我给你拍拍手。这是一个关系到永生活命真要紧的道理。现在弟兄们，完全在帮助咱。我咱人对伫这段圣经章的中间，重新过来一个来看，你是啥？我深深来问咱家己，你有自信无？等你我都了解到这段圣经章了后，你才能对你家己讲。行，咱做回来，咱做回来。三下下来记得。天父上帝，我感谢你，这是一段有关永生活命的经文。主你嘛帮助阮，阮点心搁一摆来审查这段圣经章时，阮超找到阮家己是自罪，借着安尼帮助阮，就阮学习做多，道理听了做多。帮助阮，激起阮，阮若有疼心，主嘛互阮有自信。当阮了解到这一切了后，主也帮助阮，阮照着安尼来行，照着安尼来做。阮做光做盐，互做的人也因为阮来得到帮助，得到利益，甚至赢过阮1000倍。主，阮伫恁前，将阮的兄弟交托，恳求你。永远到我站在地底，常常试察阮用行动来回应主你对阮的听。咱就阮感谢祈祷对耶稣的名，阿免。最后代表行业来报告吼，无师傅讲的真济，这个行业是你的厝边。我想，伊有真大的需要，伊连后山的所在欠缺真济。借着上帝好你的，出着你的慈悲心、怜悯心，来帮咱是阮赐福祝福这间行业，栽培更多会当到这，有平地、山地的兄弟姊妹，拢会当因为伊得到利益甲帮助，多谢。